好，下面第二位哥哥是秦霄贤，是秦霄贤，他带来的作品是《声声慢》。声声慢，好听的，老秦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哎呀，哎呀，我感觉已经有一票了呢！加油！加油！哦、加油！过来吧。哥哥，哥哥，哥哥，就来吧。哥哥，先唱吧。小雨说：“不了，先唱吧。”加油，老秦！青砖伴瓦漆，白马踏新泥，山花娇艳，暮色丛染红巾，屋檐洒雨滴，炊烟袅袅起。蹉跎辗转，宛然的你在哪里？寻寻觅觅。寻寻觅觅。哇！什么情况？月落梯。月落梯，月牙楼孤井。碎碎，点点滴滴，梦里有花，梦里青草地，青草地，零零碎碎，点点滴滴，梦里有花，梦里青草地。青草地，放弃。青草地，他不理我，他不理我。